巴头过来，你去街上买点菜来啊，钱和菜单我都放进里面了啊，来去吧。呀，你来了，巴图？怎么今天会有空来看我呀？哎，什么意思啊？是不是有人晕倒了？走走走，带我去看一下，快！哎，弟弟。晕倒了，是巴图去叫的我，他救了我弟弟，我是特意来感谢巴图的。七哥，您太客气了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哎，非常感谢啊！不客气，不客气。我们家巴图啊，就喜欢助人为乐。嗯，谢谢了，我先走了啊。好好好，好，谢谢。好，慢走哈。呀，巴图，你钱不是掉了吗？你拿什么买菜的呀？哎呀，人家肯定是自己去赚的。我们家巴图真厉害。巴图，今天这事儿做得对哈，来抱一个，哟，嗯。